聊之中尋求相擁，沿途誰將溫暖贈送，雙手冰凍，誰製造寒風，把真摯放入迷宮中，完全失蹤。難道全一要破空？如何才施捨我領空？如何才可使你動容？祈求能身心再放鬆，盡情觀賞這片星空。一身酸痛，還竭力尋找，不惜失控，如月洶湧，無望初衷。期望從此跟你接通，數船星空，呆望流星。白粥又沉迷孤獨，稀疏了秀髮，眼圈太黑，想躲進暗格，喪失氣魄。戀愛那夢想，受盡處陌上，不再有幻想，任何人一樣，幾多個愛過，付出再多，拖拉。
記着他，不要多再揀，不放棄自己，別留在這地，走出去前退，別再獨居，他不配佔據你心。